各位金石堂的朋友，大家好，我是王瑞德。台北市文山一分局侦查队啊，有一位刑警跟我私交很好，他的外号叫做阿拉玛。他第一天啊，在前往这个分局的侦查队报道的时候呢，同事跟他交接勤务啊，他拿到了一袋证物。那么这个证物是一个已经死亡的不明身份无名女尸，唯一的身上留下来的证据是一件中年妇女所穿的毛衣。当天晚上，阿拉玛在分局侦查队呢，这个睡觉的时候，突然间梦见有一个小女生来跟她磕头，来跟她不断的拜托，身上就穿着一件毛衣。这时候，阿拉玛突然间惊醒了以后呢，再也睡不着，把电视打开一看，刚好是一个新闻的专辑，是一位毒箭中得到绝症的小男生呢，希望已经失踪了好几个月的妹妹能够赶快回家跟她团聚。这时候阿拉玛灵机一动，想起了他的梦中，想起了白天的毛衣，立刻冲进证物库，找到了那件还充满尸臭的毛衣，抖开了一看，不就是梦中那个小女生所穿着的那件毛衣吗？白天阿拉玛立刻通知的这个失踪已经好几个月的小女生的这个警察分局啊，通知家人到他们分局来指认。没想到失踪女孩子的妈妈一到分局，看到阿拉玛所出示的这一件中年毛衣以后，立刻昏倒。为什么？原来女儿当天出去失踪的那一天啊，就是因为天气冷，跟妈妈借了一件这个中年妇女的毛衣啊。然后在发现这个尸体的时候呢，因为完全没有办法，已经腐烂，没有办法认出到底是谁，只能根据这件中年妇女的毛衣认定死者应该是一个34岁的中年妇女。当天晚上，阿拉玛再次梦到这个女孩子，到了她的梦中。这一次，女孩子少女不再穿着毛衣，而是穿着一件很可爱的女孩子的小女生的洋装。在梦中，这个女孩子呢，跟她不断的微笑、点头，然后跟她挥挥手说 goodbye。这一次，阿拉玛也醒来，不过她是被自己的热泪给惊醒的。